双子者，比如说你看，我还是用同样的色彩来做，比如说我拿做这里开始，对吧？你看这样，头的第一道还是做成单子纸，这个叫做成单子纸以后，我就给它图案变化，变化的花纹应该怎么变化？我多做两个，你们才看得出来。马上我要变换它成双子纸巾，就不是单子纸。你看我这做完了，我就需要换线，因为这一套色也可以这样做。但这样我做给你看，你看，比如我这样拉了，这样拉过来，你看，这样，在这里一张，在这里。这原地，你看这种，一般的这种情况它都要换色，但是我现在只是讲给你们听，你们做的时候一定要记住换，你觉得跟这个色彩，相差不大的情况下，就把它换了。如果你不换，也可以这样做出来。它是变了，中间也变成什么？变成这个菱形的，多菱形的，它就变成了。这种也是一种做法嘛，直直紧的。还有一种也是我还要做给你看。那单子纸你们知道了吧？这双子纸也知道了吧？我现在把这个紧，我再给它变换一下，跟这个又不一样，你看嘛。你看我这个。做完了，它里边是六边形的，对不对？我现在把这个做成，这个也叫自制锦，对不对？这个单子纸，这个双子纸。